新北市新店以及三峡都传出民众受困的案件，目前一共有12个人全数脱困，但是有3个人被水冲走，到现在都还没有找到。而中台苏迪勒减弱中心出海，气象局指出，苏迪勒短期之内呢会加速朝中国方向前进，台湾本岛要到晚上才会脱离暴风圈，风向会转为西南风，中南部要严防雨势。感谢您收看，我是林慧荣，请锁定中视各节新闻。